草原的夜色多么美。录歌的时候啊，一定要用混响啊，用干声录出来的声音会很白、很干、很直。那这个声卡耳机呢，有5档混响模式，唱流行歌可以开标准混响，按下这个圆圈键，瞬间呢就是立体声。芸芸众生，你我相遇，声音在耳机里非常的有空间感。更关键的是啊，这个耳机还有一键消原声的功能。那唱歌最麻烦的呢，就是找伴奏。有了这个耳机，任何一首喜欢的歌，长摁 M 键3秒，原唱的声音就会被削弱。你在唱的时候呢，直接就能来合伴奏，特别的方便。练歌的时候也一定要用这个声卡耳机，因为唱歌跑调，节奏跟不上，主要就是因为听不清楚自己的声音。那这个耳机呢，有监听功能。这个是专业耳返，你把耳机插在手机充电孔，就能够通过麦克风收音，在耳返里面呢，能清楚的听到自己的歌声，哪个音走调了，哪个节奏跟不上，不用别人提醒，你自己就知道。你看演唱会上歌手是不是都要戴耳返？那这个耳机呢，还能用来直播。这个收音麦克风啊，比直接用手机收音效果更好，能帮你去掉周围环境的底噪，让声音更干净、更通透。不需要任何的软件就可以直播收音啊！另外呢，还有很多直播效果，你长按这个加号，就有这个掌声特效，然后这里面还有大笑的特效，长按减号，是不是直播经常听到的就是这种特效？这个耳机除了练歌、录歌、直播，还能用来听歌，短摁 M 键就能切换到听歌模式。那这个时候麦克风不收音，你说话也不会干扰听歌。再短按一下 M 键呢，就回到录歌模式，麦克风就开始收音了。那这个声卡耳机呢，真的很方便，有多种功能：监听、收音、声卡、混响，还有修音的功能。这个耳机呢，不用充电啊，你去公园直播或者外出听歌唱歌，随时插在手机上就能用。这款耳机啊，我是精挑细选了非常多家，因为它是一个专业设备，高中低频，非常的舒服，能让你的声音明亮，但不会刺耳，是那种圆润饱满的明亮。一束红花照碧海，它让声音变得很通透，不是那种单薄的通透，而是有空间立体感的通透。那有了这个耳机，你练歌、唱歌、录歌都会感觉幸福感特别的强。左下角快试试这个耳机吧。